好，那 好，那今天因为今天唐刚老在龙潭，我在台北哈，抱歉，那我们就都听两你地讲的可以都。一起合作。好，那个第一节，请那个云奇你来先读第一段第一节哈。耶利米书第三章第一节，有话说：人若休妻，妻离他而去，做了别人的妻，前夫岂能再收他，收回他来？若收回他来，那地岂不是大大玷污了吗？但你和许多亲爱的行邪淫，还可以归向我。这是耶和华说的。你向近光的高处举目观看，你在何处没有淫行呢？你坐在道旁等候，好像亚拉伯人在旷野埋伏一样，并且你的淫行邪恶玷污了全地，因此甘霖停止，春雨不降，你还是有娼妓之脸，不顾羞耻。从今以后，你岂不向我呼叫说：我父啊，你是我幼年的恩主，耶和华岂永远怀怒存留到底吗？看哪、啊，你又发恶言，又行坏事，随自己的私意而行。到这边吗？好，好，先读一节哈，没好，没关系。好，这个我们今天把它分成好几个小段哈。第一小段是就是第一节，那它的主题就是这个，我们看到父神无限的慈爱。好，那当中他说还可以归向我，那我们也可以把它翻译成反问的句子，就是还可以归向我吗？好，在《生命记》哈24章1到4节，那里提到，就是法律规定，妻子离婚以后，若是改嫁他人，前夫便不可以跟她再复合。所以，因此，耶利米的这个问题答案就是否定的哈。那这个人不得跟他再度结婚了哈。好，那另外我们看一下这个年代，在约西亚，当时是约西亚王8岁，那他是那一年登基的。那他在位的第八年，也就是16岁的时候，他开始寻求神。那4年以后，就是他在位第12年，他的20岁的时候，他开始第一次来清除犹大的这个境内的偶像。好，那之后呢？哎，他这个律法书，好，那事实上律法书就是我们现在圣经的某些部分哈，就在约西亚即位后的第18年被发现。好，那也因为发现，所以他开始就很认真的这个来照着神的话来行。好，然后第二个小段落呢是第二，好，我先到这里哈，唐长老你补充。哎，如果要补充的话，就是马拿西哈，马拿西是主前642年过世，然后他的接班人应该是亚门吧？过了2年，那个亚门比较年长，那个亚述帝国觉得不太好控制，所以就换人了，就换了这个约西亚王。约西亚王上台的时候是8年的时候上台。那我，这个年代只补充这一个。那如果再要讲的话，就是解释这个离婚法了。这个就是上帝的律法，基本上就是为好人设计的，所以好人在一起难免有误会、有冲突，所以就是很简单，就是不准离婚就没事了，因为反正过一段时间误会解释了就好了。但是。有很多，但是人坏人很多。比如说，有的人很好，可是一喝酒就要打老婆，那怎么办呢？所以这个老婆，她就把那休书准备好。那个老公发了酒疯的时候，她就叫那个老公在那个休书上签个字。那个因为他喝醉酒了，迷迷糊糊就签了字了，签了字了，这个老婆赶快拿着休书就跑掉了。那丈夫酒醒了就要去抓老婆，老婆不行啊！你看你在休书上你已经签字了，所以他这样这个老婆就逃掉了，就逃过一劫了。所以这边写得很清楚，就是不可以了，就是你只要签了离婚协议书了，就不可以再把你老婆抓回来了。
这所有的所有的背景是这个样子，可是这边说可以了，就是因为神的爱的缘故，所以他还是愿意再把他娶回来。好，我就补充到这边。好，感谢主哈，真的看到神无限的慈爱啊，对他的百姓啊不离不弃哈。好，那第二段是二到五节，刚刚也念了哈。那第二段的小标题就是这个因着败坏，好，那这些百姓所受到的羞愧啊。好，那我这边也把一些重点说一下，就是这个犹大受审判是必然的。那我们如果是以决定性的证据，如果来论这个犹大受审判哈，那我们就可以就指明当时犹大拜偶像是个不可挽回的罪。那他就像背叛丈夫之后还不知耻的妻子一样，倘若有夫之妇与很多的情人行淫而且不止，那就理当赶出这个夫家，而且呢她再也不能够再回到丈夫的身边。好，那这个是一般人世间。那现在这个犹大其实就比这个一直行淫的妇人还要可恶哈。好，还有呢，关于这个夫妻之间的贞洁的律法是在生命记24:1-4，也同样适用在我们属灵的夫妻，就是神跟他的选民之间。这个犹大呢，如淫妇一样的热衷于偶像的崇拜，还有诸多的罪恶。那如今为了他的那个他的丈夫就是神哈，就神因为他行恶不再恩待他，使他不得再归向神的怀抱。但是呢，即使是犯下了不可挽回的罪，好，那只要在神面前诚实的认罪悔改，就还可以得到恢复。好，因为神的爱具有就是压山的芦苇它不折断，江残的灯火它不吹灭这样的大能。好，那当时的犹大呢，仅仅是在形式上面寻求神，不但没有悔改，还继续属灵的淫行，因此神的震怒必然会临到他们。那人之所以受到神的惩罚，事实上是因为他是个罪人，但是更主要的原因是他没有认罪悔改。好，还有哈，这边这一段里面有提到甘霖，那甘霖通常指的是十月份以后撒种之后要下的雨。好，那春雨呢，指的是四月份秋收前夕下的雨哈。也许我们觉得很奇怪啊，怎么春雨？这个是四月份下的，怎么是秋收呢？好，甘霖应该是春天，怎么是十月？因为他们的犹太历哈，他们好像从七月开始，跟我们的阳历是有半年之差的。好，那还有呢，就是巴勒斯坦的水源非常的少，若不及时下雨哈，那一年就不会有收，就不会丰收。那耶利米所说的这个甘霖和春雨，不单单是指促进植物生长的雨水，而且也象征着神随时的恩典，好，或者神对选民的这个一些恩允，好，他给人的这些恩惠的这些应许。好，那犹大之所以灭亡，是因为他们的罪行断绝了神的恩典。好，下面请唐长老补充。好，我就补充这个春雨好了。春雨秋雨之福，这个雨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一直讲迦南美地，这个老实说它美啊，不是美的那个地美，而是那个信心美。也就是说他们那个地方水是非常少的，比如说那个撒种会撒到荆棘地里，如果是台湾的农夫啊，农的水稻田旁边绝对不可能有荆棘，有荆棘早就铲掉了。可是这个犹太人的农夫为什么不把荆棘铲掉呢？因为铲掉也没有用，关键是要下雨。如果一下雨啊，他赶快赶了那个驴子，那个驴那个屁股左右都有一包那个种子，把那个驴赶到田里去，那个驴在田里面赶快跑，那个种子要撒在田里，因为那个田里下过雨以后有水，那种子就会发芽。如果不下雨的话，
你铲不铲荆棘一点用也没有，只要一铲的荆棘就赶快撒种吧。所以他们的美完全是美在信心，你对神有信心，神就下雨就变成美地。如果你对神没有信心，那就不下雨，那就只好忍受灾害。好，我就补充到这里。好，第三段哈是指以色列背道行营的恶啊。好，是6到8节，请 Vicky 继续念哈。忘了开麦克风。第六节，约西亚王在位的时候，耶和华又对我说：“被盗的以色列所行的，你看见没有？他上各高山，在各青翠树下行营。他行这些事以后，我说他必归向我，他却不归向我。他奸诈的妹妹犹大也看见了被盗的以色列行营，我为这缘故给他修书修他。我看见他奸诈的妹妹犹大还不惧怕，也去行营，因以色列轻忽了他的淫乱和石头木头行营，地就被玷污了。虽有这一切的事，他奸诈的妹妹犹大还不一心归向我，不过是假意归我。这是耶和华说的。好，好，感谢主。那个好，我们看这里哈，这边这个不悔改的犹大啊，他这个北国以色列是肆意膜拜偶像和放纵的那个这些罪恶哈、啊，在主前722年啊，因为神公义的审判被亚述的这个撒曼以色武士哈、啊、所灭亡。那这一段呢，就是痛斥这个犹大竟愚蠢的忘了这个历史的教训哈、啊。那人类区别于其他被造的这个被造之物，就是可以从过去的历史来吸取教训，努力不再犯同样的错误。那个犹大明明目睹了北国以色列灭亡之后，仍然不肯悔改，这个表明他们没有属灵的这个洞察力和历史的意识。好，下面交给唐长老。如果补充的话，就补充一下那3章6节讲约西亚王在位的时候，因为我这边基本上是认为耶利米书是在主前609年约西亚王已经过世以后，神呼召耶利米来当先知，所以这边讲约西亚王在后的时候，指的是回忆以前约西亚王还在位的时候所发生的事情。好，我就补充到这里。好，接下来第四段哈，就是讲那个犹大家他们假意的悔改，在9到12节哈，请不一提面。第九节啊，9到12，好的，因以色列轻忽了他的淫乱和石头木头行营，地就被玷污了。虽有这一切的事，他奸诈的妹妹犹大还不一心归向我，不过是假意归我。这是耶和华说的。耶和华对我说：“被盗的以色列比奸诈的犹大还显为义。你去向北方宣告说：耶和华说，被盗的以色列啊，回来吧！我必不怒目看你们，因为我是慈爱的，我必不永远存怒。这是耶和华说的。”要不要接下去？啊，好，先到这儿哈，谢谢。那个第九节哈、啊，以色列轻忽这个他的言行。跟牧师偶像来行这些淫乱，那这个整个地被玷污。好，这是第九节提的哈。第十节呢，神就定罪这些奸诈的犹大不一心回转，而且是假意的哈，假意的来归向神。那11节呢，就提到这个被盗的以色列比奸诈的犹大还显为义。好，那这个真的是让这个犹大这个神的愤怒一定是更甚于这个以色列了。好，12节，这个是12节看见神呼喊哈、啊，借着先知呼喊以色列回归。那再看到神的慈爱，他不永远存怒的。好，然后这个当中有说向北方宣告说，
等等等，然后回来吧哈。那北方指的就是亚述，被亚述流放到各处的这个北国以色列的百姓。好，那神下面那个因神的震怒而必须要偿付罪价的这些北国的以色列这些百姓宣告说的，你们要认罪悔改，归向满有怜悯的我。哦，这个真的是很痛心的说这样的话。然后下面指责犹大罪行的这个耶利米呢，突然向已灭亡的北国百姓宣告说，哎，你来归向我。这是用神的口气说的，就是为了表明神的伟大计划超越了这些时空。那全能的神可以凭着自己的慈爱做成人所认为绝不可能的事，但这就是要需要人的诚实。那正因为如此，神在使他们归还之前，首先要求他们离弃罪，不用了，就直接用这个就好了，击败他们的原因。好，下面请补充。我就补充十二节这一句话说，因为我是慈爱的，也就是说世界上一切的事情都必须要有条件，必须要有基础，这一切条件和这个基础就是我们有一位慈爱的神。因为北国已经灭亡了，已经被掳了，他这还能得救，完全建立在慈爱的神身上。所以如果连被灭亡的北国都因着神的慈爱可以得救，那何况南国呢？好，没有补充到这里，下边请继续。请问一下，刚刚所说的那个以色列跟犹大，是不是很像是一个是真小人，一个是伪君子？好，这个是啊，我们华人有一个说五十步笑百步，啊，他逃了五十步就笑那个逃了一百步的，怕贪生怕死，是这两个兄弟都恶，可是在神的眼中，犹大比这个以色列更恶。好，我们就看下一段哈，第五段是十三十四节，它的重点在还是那个要呼吁哈，这个犹大要悔改，要向神来回转。好，请读第十三节，只要承认你的罪孽，就是你违背耶和华你的神，在各青翠树下向别神东奔西跑，没有听从我的话，这是耶和华说的。耶和华说，被盗的儿女啊，回来吧，因为我做你们的丈夫，并且我必将你们从一城娶一人，从一族娶两人，带到西安。好，这里从一城，然后最后说带到西安哈，那暗示的就是虽然神以慈悲呼唤他们，但是呢，悔改的人却少之又少。神却自始至终以诚实待这些少数的人，而且伸出了救赎之手。好，那中间有一句说，能否进入哈、啊、永恒的世界？就是我们能不能进入永恒的世界，其实是取决于人是否回应了神的呼召。以诚实回应神的这些信实的人，就可以加入这个救恩之列。好，请唐长老补充。这一段没有补充，再请继续。好，下面15到18节哈 ，Vicky， 请再继续念。第十五节，我也必将合我心的牧者赐给你们，他们必以知识和智慧牧养你们。耶和华说，你们在国中生养众多，当那些日子，人必不再提说耶和华的约柜，不追想，不纪念，不觉缺少，也不再制造。那时人必称耶路撒冷为耶和华的宝座，万国必到耶路撒冷，在耶和华立名的地方聚集。他们必不再随从自己顽梗的恶心行事。当那些日子，犹大家要和以色列家同行，从北方之地一同来到我赐给你们列祖为业之地。好，感谢主哈。这个这一段里面有提到，当那些日子啊，这个指的就是弥赛亚的时代啊。
那好，下面一个有提到约柜，这个约柜象征神的同在，那在当时是极受尊荣的。好，那这个预言呢，就说人们就不再需要它了。好，那关于这个非常有冲击性的这个预言哈，那很多人有很多的议论，比如第一个哈，就是如果神赐下了祝福，就不会再有入侵的仇敌，因此约柜也就不必再搬到战场，因为过去在撒母耳记上常常看见，哦，这个一打仗，他们就把约柜搬去，以为神在那里，他们一定会打赢啊。好，这个所以他们真的是被这个实体迷惑哈，不晓得是其实神要的是他们的内心。好，另外呢，也有人这么说，他说如果道成肉身的弥赛亚都来了，这个约柜象征的意义就已经得到实现了。那你们啊，这边说你们在国中生养众多的日子，那应该就是基督统治的弥赛亚王国了啊。也就是说，这个预言了新约教会的兴旺，会使得人们通过肉眼所不能见的神的这个律例啊，进入合乎真道的这个信仰生活啊。虽然不再有约柜这样的，就是。虽然没看见，但是我们可以真正进入合乎真道的信仰生活。啊，那这个这一段话比较像那个希伯来书八章八到十节那个部分所说的。好吧，下面请那个唐长老补充。哦，这一段讲的非常好了，已经重点全部出来了，我就不补充了，请继续。好。再下一段十九到二十二节哈，请Vicky 再念。第十九节，我说我怎样将你安置在儿女之中，赐给你美地，就是万国中肥美的产业。我又说你们必称我为父，也不再转去不跟从我。以色列家，你们向我行诡诈，真像妻子行诡诈，离开她丈夫一样。这是耶和华说的。在近光的高处听见人声，就是以色列人哭泣恳求之声，乃因他们走弯曲之道，忘记耶和华他们的神。你们这被盗的儿女啊，回来吧，我要医治你们被盗的病。看哪，我们来到你这里，因你是耶和华我们的神。好好， 这一段是指神要医治他的百姓被盗的病哈，那个神等候罪人的悔改，这个耶利米呢，他就栩栩如生的来描述了那个时候百姓听从悔改的这个督促而归向神的情景哈。那这一段采用的是比较是那个对话体，就是悔改的百姓可以比作浪子，好，在濒临死亡之际呢，他回想到他的富家的富足，就他要愿意回到父的身边哈，那么但是他也要背，就是要那个承受这个罪哈，他要能够承认他的罪。那么然后这里还有说呼唤他们说哈，回来吧，我要医治你们被盗的病，而且呢苦苦的等候神，那就可以比作日复一日等候这个浪子回头的慈父，就是这一段神跟犹大百姓的关系有点像。这个浪子回头，而这个父亲在家中不停的等候他的浪子回来的状况。好，我们来看这边这个对话式的好，这个文体十九节哈，这个父神等候被盗儿女回来。那二十节呢，是以色列向神仍然行诡诈，好像诡诈的妻离开了丈夫。那二十一节呢，是拜偶像的他哭求无效，走弯道也忘记神。好，二十二节是指神要被盗的儿女回来，好治他被盗的病。那若儿女应声回归自己回到神面前，那这一切美好就 得以实现。好，下面也请唐长老补充。好了，讲得太好了，我们继续吧。好，接下二十三节到最后啊，好，请 Vicky 再念。二十三节，仰望从小山或从大山的喧嚷中得帮助，真是枉然的。以色列得救
诚然在乎耶和华我们的神。从我们幼年以来，那可耻的偶像将我们列祖所劳碌得来的羊群、牛群和他们的儿女都吞吃了，我们在羞耻中躺卧吧。愿惭愧将我们遮盖，因为从立国以来，我们和我们的列祖常常得罪耶和华我们的神，没有听从耶和华我们神的话。好，这最后这一段就提到我们得拯救就诚然在乎神。这里提到以色列得救诚然在乎耶和华我们的神，那真的是唯有靠神解救人各样的难处，在以赛亚书上也有这么说。好，那这些曾经经历神屡次的拯救却仍然忘记而膜拜这些偶像的，真是愚昧不可饶恕。这个先知耶利米就诚心的为民祈祷，求神赦免他的这些重罪。他下面写的这是忏悔诗一样，二十三节他是求偶像这个扰攘，真是枉然。那得救呢，在乎耶和华我们的神。那二十四节说，自幼至今所拜的这些偶像，将列祖辛苦所得的，还有儿女呢，都吞吃掉了。二十五节这里提到，我们蒙羞，从立国列祖就得罪神，一路不听神的话，到如今。好，我就那、这个。就读到这哈，下面交给那个唐长老。哎，下面时间请童长老。那个童长老，你忘了开麦克风。可以听得到吗？可以，听到了。这一章一开始就提到休妻的问题。这一章，整一章啊，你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啊，有一个家庭出了问题。是谁的家？是神的家出了问题。我们现在读这一章的时候，我们就要介入神的家的家务事。什么家务事呢？就前一章我们读过的那一对那个非常怎么样恩爱的夫妻啊，出了状况了。什么状况呢？就是这个妻子被盗，妻子怎么样要怎么样要离家啊，那个去什么去找那个姘头，去找那个什么，我们现在常常称的那个小王啊，有埃及，有亚述。那这一章呢，有三个主角。第一个主角就是我们的神啊，就是我们的丈夫啊，这个家的那个什么家主啊，就是家主人呐、啊，就是这个丈夫。另外两位呢，一个是什么被盗的以色列，还有呢这个奸诈的犹大。这个称呼啊，有的时候我们读一读啊，阅读怎么样，这个心有戚戚焉，好像我们这个什么，我们的被盗，我们的奸诈啊，就在这一章显明出来了。所以这一章外面看起来是写给什么犹大人给以色列人看的，实际上啊是反照所有的人在神面前的那个什么那个地位。什么地位呢？就说神是我们的丈夫，我们是神的妻子，但那个妻子啊不安于位啊，整天怎么样想去外面找小王。那这个丈夫呢要挽回妻子，用什么挽回呢？就用那个什么无限的爱啊，用那个慈生爱所把妻子引回来带回来。那这个过程里面他像的，其实这一章许多的话都是在爱中说的话。如果妻子他这个丈夫不爱妻子的话，早就怎么样分家了嘛，早就离婚了嘛，对不对？财产什么都分了。但是呢你就发现有一个问题，什么
外面看起来犹大跟以色列好像已经怎么样，这边休妻啊，已经离他而去了啊。第一节说妻子离他去做了别人的妻了，哎，这个丈夫已经成为那个前夫了啊，然后那个前夫要把他收回来，就是今天我们常在讲的这个妻子跟丈夫离婚之后，有另外有我也看到一些的那个基督徒，他们在那个什么得救前有很多败坏的堕落的一些婚姻的行为，后来呢有些这个妻子跟丈夫啊得救，然后呢把妻子挽回回来，那个叫做复婚啊。在那个保罗弟兄啊，他也提到这一点，就是说这个什么妻子跟丈夫如果说什么不信的啊，结果中间有一个信了，然后呢就去怎么样去爱去挽回那个不信的，后来就挽回回来复婚，然后呢两个都得救了。我也看到有一些的教会有一些的弟兄姊妹有这样的见证。但这一章讲的一些啊情形啊，它的背景啊，我们都要什么要小心。为什么这个人的这个喜这个这种堕落的那个这种淫乱的被盗的这种行为啊，是什么如果出了状况跟神出了状况，就是有一个让仇敌就撒旦啊撒旦怎么样有一个机会，有一个什么有一个名目可以什么控告神，可以亵渎神，这一点我们要特别小心啊。当初大卫那个娶拔示巴的之前啊，那个拿单就大卫犯罪之后啊，和拔示巴淫乱之后，那个拿单就是讲给大卫听那个故事的时候，就是说神可以赦免大卫的罪，但是呢，大卫给了那个什么撒旦啊，有一个控告什么神的机会，有一个亵渎神的机会，一个名目，一个什么。因为已经怎么样成为那个历史罪案了，所以这一章讲的那个情形啊，有相当多的那个什么背后的原因啊。我可能多讲一点，就特别是什么这个第五节那边讲到耶和华岂永远怀怒存留到底吗啊，我们人现在我们经历的这个家务事啊，经历的这个什么离婚的问题、休妻的问题，还是怎么在时间里面的？但是神的家出了问题了，啊，他如果怎么样有一个休妻的举动，哇，这个是会怎么样？会存到永远的。但是呢，他现在有一个挽回的什么举动？这个话说，永远怀怒，你可以生气一下子，可以生气几天，生气几年，永远的话，那就什么？这个以色列跟犹大就没救了。为什么？已经离了嘛，已经嫁别人了嘛，对不对？那个前夫要把他挽回回来，要打官司，打很多官司啊。这一章里面就提到一些永远的问题啊，所以我们的心要小心啊。这一章里面有一些点我大概可以提一下啊，就第二节讲到说那地岂不是大大的玷污了吗？但你还许多亲爱的行邪淫还可以归向我，这个也表示这个已经留了后路了。虽然前面的那个被盗、那个败坏、那个奸诈啊，怎么样？那个罪啊、那个罪行啊、那个罪案啊，已经怎么样？败坏到那个神都怎么样？因为神是圣洁的，他不可能去怎么把那个什么败坏的妻子怎么样收回来。但是他说还可以归向。你知道还可以归向的背后有多大的爱啊？所以神爱世人这句话不是随便讲的啊，还可以，还有机会啊，还有什么归回的机会，还有什么被神再什么重新挽回的机会。所以我看到我们很多弟兄姊妹可能有一些的什么这些大罪不断，下大罪不犯，小罪不断的这种
行刑的时候就小心说话，还有机会啊，今天我们在地上还有一口气，还有时间，还有机会，若不赶，若不赶紧怎么样，就是怎么向我们的神认罪，那个神就 把我们挽回回来。这一章的圣经的写的时间点啊，应该是什么，在以色列国已经亡国了，所以他这边讲的被盗的以色列这句话是讲历史名词，就是以色列亡国前他们的什么一些的那个什么回忆录。以色那个耶利米书讲的很多的都是什么以色列国的历史。为什么讲以色列国历史吗？因为他已经亡国了嘛。所以我们读这个先知书的时候，耶利米书大部分都讲以色列国的。虽然他记录一些历史的，就是说那个犹大国的那个，就是那个耶路撒冷亡国之那个王那个破城城破之前的一些记录，但主要是讲这个被盗的以色列啊，比那个奸诈的犹大还显为义的时候，这句话就表示怎么样？他那个什么以色列的那个历史，哎，他已经亡国了。哎，为什么他比犹大显为义啊？有些人很多以色列人亡国以后，他到哪里去啊？他不是留在亚述，不是留在，因为他们那个亚述把那个很多以色列人对不对？把他移民啊，啊，把他掳到那个哥那个什么那个什么北方去了。但很多以色列人跑回来了，跑到哪里呢？不是跑到以色列，也跑到犹大国来了。所以犹大国那时候有很多什么其他支派的人，我再多讲一点那个约西亚当时的那个什么那个王，当时他的背景啊。刚刚呢，何老师跟唐长老都提到一些啊，约西亚王他在位的那个时间大概31年吧，啊，他那个主要的那个有两个大的什么，那个对于神来讲有大两个大的举动，约西亚。就是在犹大国最后一个好王啊，啊，他之后就是那个约雅敬跟那个西底家，他的约西亚那个王实在太好了，好的一个地步啊，他做两件大事，什么大事呢？第一个就是什么，洁净圣殿，驱逐偶像，再来呢，过逾越节，啊，这个三个大事，一个是洁净圣殿，啊，这个洁净就把马拉西王。亚门王就他的祖父马拉西，他的父亲亚门所做的一些败坏的那个什么偶像的 啊那些什么，甚至把那个神的殿怎么样啊，神的居所都把它破坏了，把它怎么污秽了。结果耶西亚来什么洁净圣殿啊，洁净圣殿，这个圣殿这个在耶路撒冷嘛，这个空间跟时间都怎么还算有限。甚至呢，他洁净整个犹大国的什么那个境内的所有的偶像啊，所有的那个丘坛啊，所有的那个什么败坏污秽被盗的事情都把它洁净，把它那个什么出去了。而且这件事情神特别怎么样恩待，是在以色列国建国的时候，就是耶罗波安，就是第一个王耶罗波安的时候呢，神已经差派了个神人那个来怎么样向那个耶罗波安预言。我们之前我们可能丢丢的都读过那个列王记上列王记那边记载的那个啊，就是所罗门那个死了之后，他把国传给那个罗伯安，后来呢罗伯安的时候就分成以色列跟犹大两个国啊，以色列第一个王就耶罗伯安啊，那时候神就差了个神人。那个故事就在列王记里面，神人跟老先知的故事，那个故事很有名。那个神人就讲的就是约西亚王啊，他把所有的那个什么那个败坏的那个丘坛啊，那些什么外邦的那个什么祭司啊，那些那个什么偶像的祭司啊，污秽的、啊、巴利啊，那个什么的，哇，都全部怎么样洁净了。你就洁净犹大国的，因为他的犹大的王嘛啊，不止这样，他还派人怎么样去以色列，就等于什么已经越过什么犹大的范围了
哇，以色列国呢，那时候以色列王国啦，那个亡国以后都没什么人管啊，哎，他就要派人去以色列，哇，把他好多的那个偶像把他都接近，哇，这个非常讨神的喜悦。然后呢，他还过逾越节，啊，这个逾越节过得怎么样？从那个沙漠到那个什么耶西亚的时候，那么多年，你看，就是那个以色列国立国，从他们就从出埃及进迦南，就沙漠的时候到什么，才经过大卫哦，到了所罗门哦，一直到了什么现在了，到了约西亚这种都没有过那样的逾越节，哇，逾越节多丰富啊，哇，非常讨神的喜欢。他这两件大事呢，就是怎么样，就形容那个被盗的以色列，啊，他们可以归向神，那犹大就更没问题了。但是呢，犹大一个问题就是奸诈。什么叫奸诈呢？就是什么，那个什么，整个外面的做法、外面的行为，表面好像很非常，因为耶路撒冷在犹大国啊。那这个敬拜神很简单啊，去圣殿里敬拜神非常简单啊，结果呢，犹大国是奸诈，什么奸诈呢？他就特别讲到那个什么马拉西的时候，还有呢亚门的时候，他说累积下来所有的什么这些恶俗、这些恶习怎么样，全部要约西亚来承担，约西亚把那些恶习恶俗除掉，但是。那些什么恶习恶俗的一些什么观念还有心态还在那个什么犹大国里面，这个奸诈就是什么那个假意啊。这边特别讲到那个什么 第十节里面讲到什么奸诈的妹妹犹大有还不一心归向我，外面的偶像拆掉很容易啊，外面的那个什么那个祭坛那个丘坛拆掉很容易啊，那个心理的问题啊没办法解决啊，我那个心态那个叫什么假意，那个假意虚情假意啊，哇，你说那个妻子对丈夫有一个虚情假意的话，那个丈夫就什么受不了了。所以他这边讲的啊，所以他这一章讲的那个两个妻子嘛，就是什么被盗的以色列跟奸诈的犹大啊，特别讲的犹大。犹大因为是这个耶利米的时候还没有亡国，我们之前有读过那个以西结书。以西结书就记载那个奸诈的妹妹犹大的那些记录啊，在耶路撒冷在圣殿里啊，那些长老那些什么那些祭司那些文士，哎，不止那些，还有什么那些那个祭司的那个妻子，还有呢那个长老的妻子啊，一堆人在那个什么圣殿里面拜什么拜日头，拜那个什么拜万象，天上的万象，就是不拜神，就是背向那个什么神的圣殿，他在那里拜什么？拜的偶像啊！那个奸诈的妹妹犹大就是这样啊，表面都在圣殿里敬拜神啊，实际上怎么样？心里在那拜偶像，所以他这边说是假意的归向我啊。第十节里面说那个假意非常麻烦啊。我们有空去读一读那个以西结书形容的那个什么那个，因为以西结书是什么？犹大国亡国以后的回忆录。啊，耶利米书呢是以色列王国以后的回忆录，这回忆就是什么？神把神的子民、神的家、神的儿女、神的妻子，把他们的一些什么这个恶行恶状的这个被盗的记录，把它说出来，还警告什么以色列人，警告犹大人。所以他这一章啊讲的好多的话啊，非常的什么尖锐。尖锐意思表示怎么样啊？神有一个目的，特别是讲到第十二节啊，你去向北方宣告，那个北方已经怎么样？是亚述国哎啊，北方是哪些人啊？好像是什么针对那个以色列国说的，不是亚述国，以色列亡国啦，但是以色列人还在。他说被盗的以色列啊，回来吧，哇！这个丈夫爱妻子啊，为妻子舍命，这个是什么？神的教会啊，神的家，就主耶稣，他为什么爱妻子爱到一个地步的嘛？为妻子舍命
所以这回来我必不怒目看你们，就不再惩罚你们，不再对你们生气了，因为我是慈爱的，这样那个爱的神啊。所以这个爱啊，那个慈爱啊，不是我们想象那个夫妻中间的那个什么，我们人中间的一些情爱都是有限的，都是短暂的，都是什么呀，虚情假意的啊。但是神的爱是永远的，所以他必不永远存怒，可能他怎么样，暂时怎么样，有一些的生气，有一些的发怒，但是 不是永远的啊。所以这个话呢，一句话说的，然后下一句十三节呢，只要承认你的罪孽啊，这个一认罪啊，这个神的爱、神的恩典、神的赦免都倾倒下来，所以这个认罪非常重要。我记得在那个列王记里面有几个王，特别是犹大国的王，我们认为犹大国的王通常是好王啊。我举两个王嘛啊，以色列举一个，犹大国举一个。以色列的王呢，那个坏王都很有名了，叫做亚哈王啊，那个家伙坏啊，哇，他的太太耶洗别啊，去追杀那个耶和华的先知啊，把那个以利亚追到最后都没路走啊，天天拼命逃啊。结果呢，那个亚哈王是怎么死的？亚哈王啊，他那个死之前啊，居然有一次啊，怎么样？向神的嘛，谦卑下来，我们都不敢想象，像耶和华是谦卑下来，神就说哈、啊，这个亚哈王有谦卑下来，所以我在他怎么样活的日子不怎么不去审判亚哈王。他死了以后我再审判，他儿子我再审判啊，就是后来派那个耶户啊，把亚哈王的那个什么家把他除掉啊，叫亚哈王的儿子的时候，神在审判亚哈王，没有在亚哈王在世的时候审判亚哈王啊。另外一个王叫做马拉西啊，就是约西亚的祖父，哇，那个也是坏了极处了 啊几乎怎么样，把他父亲啊，就西家王所有蒙恩的事情把他全部怎么样翻倒过来啊，你说拜偶像啊，西家的那非常爱神啊，哇，整个的什么，那时候在以色列国也是有那个在犹大国啊也是非常的什么蒙恩啊啊，所以说被亚述围了啊，神就怎么样特别恩待他，派使者去把那个亚述的那个军队杀了185,000人。哇，那西西家病得要死了啊，神就特别恩待他啊，叫以赛亚去医治他啊，用无花果饼去医治他，结果呢他就蒙恩了，神就说啊、哦、你这个年纪还轻嘛啊，还没有那个年纪还没老嘛，再给你15年寿数。哇，结果呢他又蒙恩那个什么寿数延长了15年。15年之中干了一件事情，就生了马拉西啊。后来马拉西那个做完之后，哇，开始怎么样，天天怎么样学习外邦的习俗啊，看那个亚述王啊这么厉害啊，他们拜的神应该很厉害，就紧进那个什么大马色的什么所有的偶像，所有的那个什么外那个什么那个敬拜偶像的祭坛，那个什么张也都什么 copy 回来啊，在那个神的圣殿里就开始摆开了啊，把那个神的那个殿啊搞得乱七八糟啊。结果呢，那个亚述王打来了，打来怎么样啊，他悔改了，他谦卑了，哇，那个神马上怎么样就心软了，就后悔了，说啊，马拉西怎么样，他年纪大概他晚年的话谦卑悔改，哇，神就什么喜欢都不得了啊，马拉西怎么样，你可以再怎么好好的怎么就不碰到那个灾祸过世，是什么躺在床上过世。你发现了，哎呀，这个只要承认你的罪，谦卑下来，神就马上有恩典，马上怎么样恩待他啊。所以这一章讲了好多的爱的问题啊，你发现那个背后啊，这个神的爱要多超越我们这个人的这个什么这种理解。你说今天照着律法看，这个休妻完了，你知道再复还再复合
我们人看得很美啊，而神说不行，这个是淫乱。我知道很多在教会中间，有些教会他们教导啊，这个夫妻离婚呢、啊，就不要谈复合啊，一谈的话怎么样，就淫乱了啊，对不对？你不能随便收你这个什么已经离婚的妻回来啊，哎，神说可以，你知道这个神的心有多大？我们人的爱有限嘛。那个复合之后啊，这个律法，这个摩西的律法提到休妻啊，啊提到休妻之后再回来，啊怎么样就出状况了。所以这一章好多好多讲的点啊，都不是我们凭着我们的那个什么人的一些律法，一些什么这个人的这个合理性啊，还有呢感性啊去想象的。因为这个是神的爱，这个是神的话，所以他这边讲说那个从这个被盗的这个什么已经离婚的，已经分居分家的，已经怎么样被什么已经就说没有这个复合的希望了，哎，神说可以，我你只要愿意悔改，我都怎么样让你们回来啊。所以特别耶利米说在这个他们亡国前讲了这个话之后，他们被掳之后还有机会回来。所以他这边后面讲的15节讲的后15节14节讲的说被盗的儿女回来吧，因为我做你们的丈夫。哇，这句话怎么样，就原来那个前夫啊，对不对？不是做前夫了，是做现在的什么做丈夫了啊，并且我将你们从一城娶一人，一族娶两人，怎么样带回到西安啊。十五节讲说我必将合我心的牧者赐给你们，他们必以知识和智慧牧养你们。这个就讲到我们的主耶稣，他将来怎么样，他那时候耶利米说的还没有降生嘛，对不对？但他已经预言了有这个什么合神心的牧者。这个牧者就是好，就是主是好牧人嘛，啊，对不对？来牧养我们，牧养我们，我们这个什么人啊？我们的外邦人，什么都不懂。哎，神说，哎，你不懂，我教你。这个知识就是认识神的知识，这个智慧呢，就是认识神的智慧。你不认识神，神教你；你不懂啊，神教你。神带你，神喂养你，神牧养你。说今天我们认识神，我们知道神，我们明白神的话，明白神的旨意，明白圣经。这个圣经不是白纸黑字的圣经，是神对我们说的话。那个话呢，比那个什么规条律法更什么更高，那个程度更高啊。规条律法就是怎么样，好像一些限制，一些什么管制，实际上这个爱就在神的话里面。所以这里讲的知识和智慧啊，都是什么指的这个神的话，神的律法，不是摩西的律法，也不是那个什么犹太教的律法，是神的话，神的知识，神的智慧。所以我们常常体会神的心意，认识神的心的时候，或者揣摩神的心的时候，我们都要怎么样有知识跟智慧。感谢主啊，这个牧养啊非常的什么广泛。为什么今天我们都是什么神的小羊，都是主的小羊啊，神怎么样牧养我们啊，啊用他的什么大爱牧养我们啊。后面十六节讲到说，当那些日子，人必不再提说耶和华的约柜，不追想，不纪念，不觉缺少，也不再制造。意思就是说，耶和华的约柜里面放了那个石板，实际上的就是什么摩西上西乃山的时候神交给他的石板啊，那个上面的什么刻的字是神刻的字，但是呢放在约柜里的时候，你发现了那个整个约柜的历史，会幕的历史有一个很大的一个缺陷。什么缺陷？什么外面的石板啊是什么第一个搬得动，对不对？约柜可以搬来搬去啊，是不是？约柜那石板可以怎么样放来放去啊，那个是什么？是一个死的什么
死的东西，是一个物质的东西。但今天神要把这个他的话的嘛，要放在我们的心板上，写在我们的心板上，不是那个石板了，不是那个木头的约柜了，不是赵家木的约柜了，是什么？写在我们心板上。那个在那个耶利米书后来会讲到啊，然后以西结书也提到了啊，这个外面的这个律法啊，这个摩西的律法，那个都会怎么样？那个死的字句，今天不是活的什么神的话，今天我们重点就在那个活的灵、活的话，不是死的字句道理啊。所以这个约翰约柜啊，你想象一下的时候，他那个情形就说，哎，不觉缺少，就表示说，哎，今天你外面的约柜可以搬来搬去，搬到这个不知道搬到哪里去了。哎，里面神的话一定要有，里面那个神的那个灵、那个感觉、那个引导、那个神的爱，还是给我们的信心。哎，有的时候你外面的那个什么，这个什么字句道理，好像就不是那么重要了。所以不再缺少，我不觉缺少，也不再制造了啊。然后那个讲了十七节说，人必称耶路撒冷为耶和华的宝座。这个不是那个什么，这句话讲到那个耶路撒冷啊，不只是什么外面地上的耶路撒冷，就以色列的那个首都耶路撒冷，是讲到神的宝座。神的宝座在哪里？神就有权柄，就可以管。所以万国必到耶路撒冷，在耶和华立名的地方聚集，不是地上的啊，那个什么，那个物质的圣殿。那个圣殿到时候也那个耶利米那个那时候亡国的时候就拆掉了，被你们讲叫拆掉了。重点在那个什么，他们不再随从自己顽梗的恶心行事，不是有，不是那个物质的、啊、那个圣殿、那个祭坛啊，而是实际上什么？神的宝座就在什么？就在我们心里面。我们今天蒙恩得救了，神就怎么立宝座，立他的什么权柄在我们心里面。我们里面就有什么？就有神的话，就有神的灵，就有神的约柜啊，就有神的律法。所以后面讲的这一段啊，十九节讲到最后啊，就讲到说，神有一个，就特别二十二节讲说，你们这被盗的儿女啊，回来吧。我要医治你们被盗的病，哇，这个病很重啊，可能要进了加护病房啊。啊，神来说啊，你们那个病啊，我来医治。为什么？前面有一个基础说，今天你们悔改了，你们认罪了，哎，这个什么就愿意怎么样，让神动手来医治了。后面讲到了好多的那个什么啊，这个医治的话。特别是讲到那个第二十节，以色列家，你们向我行诡诈，真向妻子行诡诈，离开她丈夫一样啊。然后呢，二十一节讲说，在近光的时候听见人声，就以色列人哭泣恳求之声，乃因他们走弯曲之道，忘记耶和华他们的神。他们的哭泣恳求之声，他们走弯曲道。他们知道了个什么？没有希望了，哭泣恳求啊！然后呢，他们回，什么回来了？二十二节回来的，哎，我就医治你们，你们有病就医治，有伤就缠裹啊！这个都主耶稣。后来我们看读四福音的时候，主耶稣做了好多这些事啊！所以感谢主啊！今天啊，我们可能怎么样碰到一些环境、一些经历，可能怎么样？有的人很像被盗的以色列，有的人很像奸诈的那个犹大啊。今天只要我们一回转，一悔改，一认罪，神说没问题啊。这个外面看起来，这个休书也写了，这个什么，这个什么，这个婚也离了，哇，好像没希望了啊。要悔改，要回转，那个面子也没有了啊。那个什么什么，那个羞愧啊，那个羞耻啊，啊，那个什么。那个那种心情讲不出来，但是我们一认罪，一悔改，一回转，啊，神就说都接纳啊，都包容啊，你知道那个神的爱多伟大啊！感谢主，我就交通到这里。好，感谢主，谢谢
补充的真好。好，下面把时间给张牧师。好，大家平安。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是。我现在的时间是四点钟，所以我希望我能够在20分钟之内跟大家分享完毕。大家有看到我的？有，我分享，把它分享出来。好，等一下啊，等一下。好，分享。OK。先请启明牧师先把您的主题分享完好吗？好，啊，我们先最后有时间再我们个人的分享，好不好？好，没问题啊，没问题。对对对，他的话，您到耶利米是我们这今天的第三讲，求神祝福我们，他开启我们的灵，来用被掳时代的先知所给我们说的话。这边我控制。第二页，第二页啊，对啊，我这里没有啊。好，我们的金句是耶利米书3:22，你们这被盗的儿女们，回来吧，我要医治你们被盗的病。看啊，我们来到你这里，因你是耶和华我们的神。我控制。好，那就继续分析一下也。23节，仰望从小山或大山的喧嚷中得帮助，真是枉然的。以色列得救，全然在乎耶和华我们的神。这两节做我们今天的金句。我们的大纲有一点是，从大纲中间你可以知道我们今天的信息的一个重点。从岂能收回到还可以归回过，从近光的高处到玷污了全地，从岂永远怀怒到还放纵欲心，从守约的神到被盗的以色列，从被盗的以色列到奸诈的犹大，从被盗的以色列到被盗的儿女。七，从赐先知到赐牧者耶和华的预言，耶稣的预言，他对以色列家从头细说起。第九，我们用关键汉字来分享耶利米书8章的时代信息。最后一点结语，耶利米书3章的信息如下：一，有罪的才需要神的，有罪的才需要神的赦免。因为神与以色列人立约，像婚姻的约，是不能隔绝的。神的爱是永不止息的，因此选民所犯的罪，不能止住神的爱。这耶利米书一直这样强调，在第三章，而承认你的罪，就必蒙拯救。第三，被盗的儿女，回转吧，回来吧。归回吧，这是神的呼唤。从岂能收回到还可以归向你，我想刚才两位长老都提到了，人有话说，但是神的话是什么？你和很多亲爱的行淫还可以归向我，哇，这是什么神？神收破铜烂铁吗 ？No， 神是爱。对他的选民，从近光的高处到沾污了全地，所以近光的高处就能拜偶像。但是神呢？神说什么？你不只但从近光的高处拜偶像，你到处拜偶像，你玷污了全地啊！玷污了全地，上帝给你占领你们的应许之地，到你自己玷污了全地。从近光的高处到玷污的全地，你看，你还是像娼妓的脸，不顾一切，普向你所需要的东西。
但是从今以后，你岂不向我呼叫说，我父啊，你是我幼年的主。所以神啊，耶和华在这里是他的恩主啊，是他的父。上帝怎么样待他们，但是神是永远不怀怒，神教我们不要怀怒。一朔虽有哭泣，早晨要遍地欢呼。神教导我们不要永远怀怒，因为他本身就是一个不永远怀怒的上帝。从守约的神到被盗的以色列，所以刚才长老他们有提到约西亚王的时代啊，他做的这么好，合神心意，所以说耶和华对他说，对耶利米说，被盗的以色列的所行的，你看见没有呢？他上各高山，在各青树下行营，所以那个拜偶像的那个风气啊，那个景象，已经不只是外邦人的祭坛了，到以色列的所应许之地的，全部都在拜偶像。这现在就是因为他们不认识真神，啊，他们轻忽上帝给他们的约，而且这个约是从亚伯拉罕那边来。他行这些事，我说他必归回我。神还在这发预言，神怎么样说他要归回来，他却不归回。但神一直呼喊，他奸诈的妹妹犹大也看见了。所以说我们看北国以色列，南国犹大，但统称来讲，他们都是以色列人啊。对国家来讲，是一个北国以色列，南国犹大，但是通称来讲就是以色列。所以说从守约的神到被盗的以色列啊，耶和华神说啊，对他说，被盗的以色列比奸诈的犹大还显为异。犹大只是公开的拜偶像，拜金牛犊，可是到了犹大有耶和华的圣殿，他们还去到神殿里面去敬拜神，哎，又回来就是开始就是淫乱，这样的是吧？神说啊，看犹大所行的强过以色列，本来以色列是他们的榜样，是他们的反省的，结果变成他们做了还过头了，说明他们的淫乱和石头木头啊，地就被玷污了。这一切的事，他奸诈的犹大妹妹犹大还不一心的归向我，他们还是虚情假意的，虚情假意，他不金钱到这个地步，虚情假意，这是耶和华说的。来，啊，你去向北方宣告，说耶和华说，被盗的以色列啊，回来吧！上帝向他们呼喊，透过耶利米这个非常有感情的先知，我必不怒目看你们，因为我是慈爱的，我不永远存怒，这是耶和华说的。我们的神是不永远，对他的选民是永远啊，永远不存怒的啊。你只要承认你的罪，你就是违背耶和华你的神，在各青翠树下向别神东奔西跑，没有听从我的话，这是耶和华说的。你只要承认你的罪啊，你做了那么多像外邦人的神这样去做，你触犯了我的约，你让我伤心，但是神还是告诉他说，你要回头，好，你要回头。神没有丢弃背叛的儿女，背叛的以色列。因此神说，从先知到赐牧者耶稣的预言，他说，我必赐你一个合我心意的牧者。这里面就讲说，他要弥赛亚要来啊。耶华说，你们在国中不生养众多，当那些日子，人必不在说耶华的约柜了，不追想，不纪念，不缺少，不再制造。所以上帝在这个时候告诉我，你们学外邦人是有形的一些东西来纪念，可是到我那个时候啊，耶华派着弥赛亚来，一直到启示录以后，就没有这些约柜了，没有这些记号，没有这些符号了，不用这些东西来纪念我，你只要归回到我的里面啊。这就是启示录第21章22章的光景。
那时人必称耶路撒冷啊，耶和华的宝座啊，只有一个宝座是耶和华的宝座，万国必到耶路撒冷，和万国哎。好，万国必怎么样？现在乱到了，没有再约柜了啊，没有再约柜，不要追想，不要纪念，不觉缺少，不再有制造。所以现在人还在搞法柜骑兵，还找约柜啊，有一天都不需要了、啊、那时人必称耶路撒冷为耶和华的宝贝宝座，万国必到耶路撒冷。你看，说了万国万国，所以有一天在启示录说，地上的万国都属于上帝的国啊，都是上帝的国，在耶和华立名的地方聚集。他们不再随自己的顽劣的心的恶行来行事。那新约日子，犹大要和以色列同行的家同行，看到没有？从北方和以色列一同来到我们。啊，是你们的列国列祖的至为业。我说我怎样安置在儿女之中，也赐给你美地，就是万国之中肥美的产业。我又说你必称我为父，也不再去转去不跟从我。现在耶利米，上帝透过耶利米啊，对以色列家从头细说起，他们怎么样背叛神啊，他们怎样背叛神。我想从21节就可以看出来，神数算他们，让他们知罪认罪悔改啊，你们这背道的人民，被盗的人民现在变成被盗的儿女。上帝用父亲的心情使他们回来吧，呼喊他们，我要医治你们的被盗的病。所以一种病叫做被盗的病，只有上帝来可以医治他、啊、上帝是被盗的病的医生。看啊，我们来到你这里是因为你是耶和华我们的神，你仰望小山大山的帮助啊，的帮助汪然，因为以色列得救全然在乎耶和华我们的神。万以色列如果你要打胜仗，全然在乎我们的耶和华，你的气血生存，你的存在，做神的选民，你要有一个定义，你的生死都在神的手中，你生死都是上帝的手，因为你是属于上帝。从我们幼年以来，那可耻的偶像将我们列祖所劳碌得来的群羊牛群和他们的儿女都吞灭了，就是因为都是你们拜偶像的缘故，就是你们在约上破坏这个约，所以神给你们这样的管教啊，神给你们这样的管教。我们再来看，对不起，你走，我这个电脑就不行了，哎呀，这个不行了，请等一下，这个手机电脑我都有问题。好，我们到了最后一节。我们在羞耻中躺卧，愿权贵将我们遮盖，希望他们认罪悔改、又羞耻的心，因为立国以来我们和我们的列祖常常得罪耶和华我们的神，没有听从耶和华我们神的话，没有听从耶和华我们的话，就悲惨到这个结局，到亡国之地，属葬身之地。我们再看下面啊，关键汉字分享耶利米第三章的时代信息。约是神跟人立约，从亚伯拉罕起成跟神约，那个约就是一个约束，对不对？所以一个约束，
但是约呢，从吃，从这个烧身，这个烧啊，在这里啊，是得目的的得，所以这个立约是很清楚的，双方不可毁约的，啊，人们对于这个约是约束，可是在真理里面，上帝是给人自由的，是他们的私心，是他们的欲望，所以他们破坏这个约，就像婚约一样，啊，破坏这个约。人说你破坏这个约，你就永远滚蛋。但是在神说，神的约里面，说我还让你回来，我还要约你回来。就像，何西阿书，上帝为什么要说何西阿书把他的淫乱的妻子能够接回来？那这是一个预言，神就是跟这个耶利米书是一样的，神愿意他回来，只要你回来，啊，只要你回来。我的目的是拯救你，我的目的是爱你。上帝用他立约其实来挽回，这个目的很清楚，因为神是永远的爱，来爱他的儿女。上帝让他们进入应许地是赞美，可是他们却用外邦人的偶像，迦南人的偶像来玷污这个地。啊，这个字啊，神让他们去占领，不好像没有出什么兵力啊，就很容易打败了。就像耶利哥城围绕了七次，这个城就垮了。让他们占领，可是他们却不知道上帝的恩惠慈爱，他们来玷污这个城。汉字福音就是把这些字啊摞在一起，是一种系统的神学在里面，一种。南国的以色列人呢，还虚伪、虚情假意，啊，到耶路撒冷城去拜上帝，出来就是到各处去淫乱，所以他们这种不敬虔、虚伪，就是一个不敬虔的一个表示。我们常常基督徒是两面人，上教堂是一位哈利路亚阿门，出外就是巴格亚罗的那个样子，这就告诉我们。虚伪是不敬虔的表现，特别提到今天是被盗的儿女，被盗的以色列，是我们脊椎骨后面的那一块所面向的啊，那块肉的北方被盗，你看两个被。北方的背，你看就是两个都是相背的，用这个字来形容是背道，背逆神。最后背逆神的道的这些百姓啊，变成背逆神的儿女，背逆之子。到了楷书跟简体字，哇，这个背变得很有意义了。他们进上帝的殿，他们自称为上帝儿子，他们还挂了一个十字架在那里。所以被盗的这个被啊，简体字跟繁体字都是显示在末世的景象。有些人在像神的选民，南国的选民，他们虚情假意的对待神，不敬虔的对待神，他们头上还挂了个十字架，上帝还是要拯救他们。上帝来医治被盗的病。我想医生的医啊，我觉得昨天我在那个大健康里面，神给我一个话，看了好多牙医师，我就想到只有一位医生，所以医生的医跟一二三四的医是一样的声音，只有一位神可以医治那个被盗的病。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的奇妙，我们用形音义来表达上帝的福音是很准确的。世上只有一位医生能医治被盗的病，你身体哪里不健康，也许医生可以医治，但是你背叛了上帝，只有这位神，你要回到他面前确实的悔改，上帝就医治你。当你承认你的罪的时候，神就拯救你。汉字福音告诉我们，承认我们的罪跟拯救的其实是一个字，在古代是同样的一个字，
当你承认你的罪来到神面前，耶和华神就拯救我。所以你看我们在这种时代的信息里面，汉字我们把这些都从以前的字到现在是到未来的字把它连起来，就是要拯救你，因为你要承认你对神的过犯。神很希望我们在这张圣经里面告诉我们为什么有逾越，因为你将来是神的心腹嘛，你不是归回嘛，你一定要归回。我们不轮回，我们要归回。为什么要归回？因为我们是神的心腹。我一直在这样的讲，希望大家加深我们在对字对我们的一种那种提醒啊！你要转回，你为什么要转回？你要专一的归向一个恩典的上帝，因为你是这个惭愧不堪的，你羞愧来遮盖你，所以上帝要你转回，让你专一的，你依靠他，你有专一的一个丈夫，那就是上帝给你的恩惠嘛。所以专一的专上面就是恩惠的惠，他们两个字一而告诉我们要转回，我们转回恩典的上帝，我们不再靠自己的努力在东奔西跑，到处去拜偶像，拜祖地拜庙，拜同神地拜，只有一个专一的上帝，你只有一位医生来医治你，不是吗？我们的神不是沉默的，他对他立约的百姓他不再沉默了，他说什么？回来吧，他说回来吧。他为什么叫你回来？他巴不得你称他为阿巴父。你看回来的爸跟旁边不是一个阿巴父吗？他希望你回来称他为阿巴父，跟他连接有这样的一个亲密的关系，不但是他的心腹，他是你的丈夫，他还是你是他的儿女，你要称他为阿巴父。结语，只有一位医生才能医治你被盗的病。今天告诉我们，只有一位医生，你不管身体有什么病，心里有什么障碍，你回到这位医生，这位唯一的医生，他来医治你被盗的病。他说被盗的儿女啊，回转吧，回来吧，归回吧，这是上帝的呼喊。从耶利米书这先知开始，被掳的人就是先知，就一而再再而的回转，回来吧，回转吧，归回吧。上帝对他的儿女绝不沉默，好像他绝不是哑巴，他希望你听到阿巴父对你说回来吧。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感谢你借着耶利米书三章，你把你的心情，你把你在立约上的本分说得这么清楚，无非是真的要我们回到你的家里，地上的家，你的天家，在地上思想你的天家。有一天我们回到天家，说因为你是这么爱我们的上帝，当我们想到这里，我们真的应该流泪，因为我们的羞愧遮满了我们，我们的罪恶淹满我们，常常我们的思想就是淫乱，常常我们还认为好多别的，我们拜别的神也能够医治我们，能够拯救我们，其实错的，我们只有一位上帝来医治我们被盗的病。我们是神，曾经是神被盗的儿女，但如今我们承认我们不被盗，我们归到你的面前，称你为阿巴父。我们不被盗，因为我们是心腹，要归回到你面前。求主帮助我们，接着耶利米书的信息，求你让我们听到你的声音，回转吧，归回吧，回到天家来，在地上过一个在天上家的一个儿女。感谢你，你的爱是永不止息的。罪，我们曾经犯的罪，不能拦阻我们对上帝的爱，我们的罪不能阻隔上帝对我们的呼喊，因为你就是这样永远不怀怒的上帝，你永远怀着慈爱向我们说归向我吧。感谢主，我们今天能够从耶利米书里面听到你的声音，我们愿意回来。谢谢主，赞我，感谢主，在我们新生的时期，我们有这样的信心，无论我们做了什么事情，
求神让我们能够听到你的声音，你是我们的阿爸父，我们是你的儿女，爱的儿女，感谢主，赞美主。孩子这样的祷告是奉主的名求，阿们。好，把时间交回给阿们。好，时间交还给秘书长。好，感谢主，今天每一位都分享的非常的扎实，让我们觉得领受丰盛。好，请问有要回应的吗？我有一些灵里面的看见，因为有一些话好像要有用灵意来解释，那我里面感觉我所看见的应该分享让大家来了解一下。这里圣经上所说的拜偶像就是属灵的淫乱，所以这里有常常说以色列犹大家拜偶像啦，淫乱啦，这个都是指淫乱方面，都是指拜偶像，这是 我里面的看见。还有这一章圣经有几个特殊的字，有两个近光的高处，就第二节有说近光的高处，还有第二十节二十一节也说到近光的高处。这个近光的高处我的感觉就是指圣洁的宝座，神圣的宝座。第一个近光的高处是观看，从神这个神圣的宝座观看什么？观看好多淫乱的事情，就好多拜偶像的行为，这是第一个近光之处的那高处看的。第二个近光之处近光高处看的是什么？是听见。前面是看见淫乱的事，拜偶像的乱、的那个罪恶。第二个是听见什么？听见那些哭泣啦、悔改啦、认罪啦、的那个声音。所以这个是指审判的，是指神圣的宝座出现的时候，就会有这种现象。那第二个看见就北方，也有两个北方。第一个北方是十二节，你向北方观看，还有第十八节，从北方之处一同来到锡安。就这个北方，圣经上有几个地方也说到北方，就第一章的第四节有说北方有愤怒的锅。喂，中断了，没声音了。喂，肖老师，你们那边停了。他们可能断线了啦。好，那个对，刚刚肖老师提到那个近光的高处，其实我读到这个这里我也非常有感触。好，这个高处华人在这个一些山顶或者是好的风景最棒的地方都是盖庙，等于就污秽了这块地。啊，我们就觉得非常的真的是我们很痛心。那在大概两年前，我们那个台北的有个观音山，结果就有一位赵牧师，他就带着团队，有恢复了。好，现在有声音了。有声音哈。那近光的告诉，那我现在是讲到北方的，是有没有？我刚刚有没有讲到北方的？喂，有哈，讲到北方，有北方哈，因为北方圣经里面。耶利米书有讲到北方愤怒的锅，以西结是北方狂风刮来，所以这个北方有两个地方的北方，感觉跟耶利米的愤怒的锅跟狂风刮来的神宝座的审判的日子来到了。所以这个北方宣告，为什么要宣
北方是愤怒的锅，所以下面有说以色列啊回转了，我不怒目看你们。就当神愤怒发作的时候，这些淫乱的百姓，拜偶像的百姓，神对他们施怜悯，说你们回转吧，哦，我是慈爱的神，哦，那第二个北方之地，就神在颁发愤怒的时候，原本对立的犹大以色列，那个以西结三十七章也有说到犹大跟那个两根杖要联合成为一根杖，也就是在神发愤怒的时候，对立的光景要合一，要和睦，神也要设立一个好牧人，在神愤怒宝座的时候来成就他的救恩。所以哈，感谢神啊，因为启示录十九章那边也最后一节也有说到一些预言啊，一些什么一些话哈，有灵异都是为耶稣做见证的。那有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些开启，那就靠主的恩典分享出来，然后让我们大家一同在这个里面来寻求神的心意，好让我们为耶稣基督的心意来要成就的救恩来做见证，让神的国实现。这里很重要的就是有审判的宝座跟神圣洁的宝座要出现了，尤其到七晚，就是吹第七号的时候，就是到七晚，那现在已经来到这样的一个神愤怒要施行审判的时候，所以会有悔改的声音，会有悔改的哀哭，也会有一些罪恶被显露出来。很重要的就是洁净的泉源要出现，神就是很奇妙给我看见。但愿我们汉字福音协会就是那个撒迦利亚书十三章所要成就的洁净的泉源，为大卫家，为大卫跟以色列哈犹大人曾出现一个洁净的泉源。但愿我们大家都有这样的一个深处的看见分享，能够来成就这个洁净的工作，来让新天新地的日子早日来到。这是我今天读这一章圣经，忽然在分享的时候忽然出现，怎么会有两个北方，怎么会有两个正光之处。感谢神，我们这个聚会确实是有开启，我是在这个聚会的时候才忽然看到的，不是事先有的。感谢神，神确实是印证我们这个聚会，愿复兴灵火也借着我们这个聚会来燃烧起来。好，我分享到这里。好，谢谢主，感谢主，谢谢肖老师，每一次对那个灵里面是非常的活跃，畅旺。对，刚才我讲了一半，就是我说我们这里也有很多的高处，我们真是巴不得那个高的地点是我们敬拜神的地方，不是被这些偶像给占据。好，我就说两年前那个五谷的郭牧师，这个一个郭牧师，他就带着他们团队到观音山，在那里敬拜，好，在那里这个为这块地代求，也求主洁净那块地哈，当然宣告，好，那是东方的锡安山，好，我们不再叫观音山哈。那我觉得他们是非常有勇气，真的是到处宣告我们这个地是属神的。好，感谢主，请问还有要分享的吗？我想表达一下，刚才不是五谷的郭牧师哈，是这个大台北那个什么郭牧师预知，这牧师协会的郭牧师，五谷没有郭牧师哈，这第一点。第二点呢，近光之处就是在当时他们拜偶像的人，就外邦人拜偶像就在近光之处。好，刚才何老师讲释得很好，像我们这个中国都是在高山里面找这个庙宇啊，搞仙人的那种庙，那个又是就是近光之处的一个代表，一个隐喻啊。我们确实也是跟那个时候就是说以色列民被掳的时候，他们到外邦人的那个近光之处搞庙。但是我们的神是遍地的神啊，他不但是在近光之处那种阻拦他们限制他们，可能也是在这个我们普通的地方里面，我们就可以敬拜他啊，就敬拜他。好，我的分享到这里，稍微有一点给大家一点纠正参考。好，谢谢。
啊，对，我刚刚说错了，不是郭牧师，赵牧师，啊，一位女性赵牧师。那郭牧师好像也有带五谷有没有赵牧师？五谷也没有赵牧师，啊，没有听到。有一位女的赵牧师，她上海、台湾两边走，有一位哈，啊，她也有来我们这个福音小站，有跟吴医师认识，那个叫赵培芬，是不是？一位牧师，哦，那个赵牧师啊，赵培芬，那不是五谷的，那不是五谷，哦，从外面来的，哦，好吧，因为他是在五谷的一个福音教会，因为我是听吴医师讲的，好，没关系，这个无所谓。好，请问还有要分享的吗？不是无所谓，我们常常不要张冠李戴。赵北温呢？赵北温是在我们前面说，他们来给教会。我看。好。童长老还在线上，可以请最后童长老来为我们做结束祷告吗？主啊，我感谢你，叫我们借着读耶利米书，叫我们这个人在你面前实在有一个悔改的心，有一个认罪的灵。主啊，今天我们在你面前满了羞愧，满了主啊，这些败坏的这些主啊，堕落的这些亚当的这个性情，常常辖制我们，捆绑我们。虽然我们蒙恩得救了，但是我们里面的那个邪恶败坏的心，主啊，常常像以色列人，常常像犹大人。我们今天真的需要悔改，认识你的爱，认识你的恩典，主耶稣。叫我们常常在生活中间回转到你面前来。虽然在台湾这块地有许多的偶像，有许多的败坏的情形，但是你还是爱我们，还是主啊，还是保守我们在你面前一个单纯爱你的心。主啊，眷顾弟兄姊妹，眷顾各地的教会。主啊，这个连结在这个好像这个仇敌猖狂的时候，主啊，常常伏在你面前，有一个回转，有一个悔改，有一个认罪的心。主耶稣，谢谢你，奉主耶稣的名，阿们，阿们。好，感谢主，啊，祝福大家，得着神自己，啊，让神的恩典在我们的身上。好，感谢主，谢谢。好，可以休息了。